欢迎继续收听《盗墓手札》，作者邪灵一把刀，演播紫金，精彩继续。《盗墓手札》第439章。这小子完全没有警戒意识，我和中宫站在沙丘上，他根本没有发现。至于事先你不招惹他，他是不会做出反应的。我听豆腐一个人在那儿有滋有味唱独角戏，不由得哭笑不得呀。我最后一脚下去踢了一下，一片黄沙被掀起来，从豆腐头顶上照了下去。哎呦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豆腐立刻甩起脑袋跳起来一看，瞅见我和中宫站在沙丘上面，顿时就怂了，眼珠子咕噜咕噜转了几下，最后腼腆的笑着说，人生何处不相逢，好巧啊。我没好气的说，求你妹呀，哪儿来的哪儿待着去。豆腐知道说道理没用，便带着诗仙扑棱扑棱就跑了上来，耍赖说，我这都一天了，进一趟沙漠多不容易啊，又有蛇又有蝎子什么的，万一我再回去被咬死怎么办呢？你良心过得去吗？我没有良心。豆腐闻言怒了，不是，我这不是担心你吗？要不然我跑这个鸟不拉屎的鬼地方来干嘛呀？好歹咱们兄弟一场，你要真出了什么事情，我多难受啊！你怎么不理解我一下？我看着豆腐焦急又愤怒的神色，不由得叹了口气，就说：如果你跟着我出了事情，我不难受吗？豆腐怂了，颓废的坐在沙地里，就说：走吧走吧，是我热脸贴冷屁股，我说不过你，我他妈犯贱性了吧。话音刚落，我正在开口说话之时，豆腐猛然盯着我脚下惊呼了一声，小心。我下意识低头一看，却见沙漠中赫然微微鼓起一条线来，直径约莫两厘米粗，而且还在游走。紧接着一颗灰褐色三角形蛇头从沙中探了出来，我惊得猛然后退，这蛇立刻露出尖利的蛇牙，猛然朝我咬了过来。由于距离过快，我根本就来不及反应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豆腐旁边的诗仙速度如同鬼魅一般，在毒蛇咬上来的瞬间，手已经将蛇头给抓住了。我看到诗仙木然的脸，猛地松了一口气呀，却见蛇头被诗仙静静攥在手掌之中，因此蛇身不停扭曲乱弹，露出的隐藏在沙中的身体，但只弹动没两下，身体便垂了下来，死翘翘了，看样子是被诗仙直接捏死了。紧接着诗仙将蛇送到嘴边，津津有味地吃了起来。我这才想起诗仙有嗜毒的天性，有他在，周围靠近我们的毒物估计都是自找死路了。那蛇血淋淋地被他吞了下去，咀嚼之间满嘴是血，见火露出一些森森的白肉，或者是花花绿绿的内脏，一大股腥臭味扑鼻而来，别提多恶心了。豆腐捏着鼻子，一脸恶心不想看的模样，就说，我怎么养了这么一个货呀？却说诗仙吃下毒蛇，意犹未尽，舔了舔嘴，忽然眼珠子动了两下，猛然伸出自己带血的手凑到豆腐眼前，张了张嘴，似乎想说话却又说不出来，片刻之后只挤出一个气声，吃。豆腐欲哭无泪，一摇头说，你是不对，不是，你他妈都吃完了，合着就剩一点血给我，我天天伺候你梳头穿衣跟养儿子似的，你就这么回报我呀，有没有一点孝心呢？我闻言差点吐血呀，这小子完全将重点搞错了好吧。诗仙歪了一下头，最后收回手，快速将自己手上血舔拭干净，最后一切恢复平静，就好像什么也没发生过一样。这时中宫说，我看这诗仙好像有点用处，如此一来周围若出现什么毒物，我们倒是可以不用怕了。最后拍了拍豆腐的肩膀，笑说，你们俩感情不错，他有吃的还知道分给你呀，
豆腐撇了撇嘴，就剩一手血，连个肉渣都没剩。有肉渣你敢吃吗？豆腐想了想就说，这不是吃的问题，这是原则性问题。我打断这两人，行了，都别他们瞎扯了，来都来了，我还真能把你赶回去不成？走吧。豆腐闻言激动起来，带着诗仙朝着我们营地狂奔过去。我和中宫在后面慢慢走着。中宫说，陈永年，你能有这样的朋友真是福气。等你有这样的福气的时候，你就知道有多他妈操心了。等我二人回到营地时，便见豆腐正围着欧阳轩在调侃着。哎，当时啊，那么深的水里忽然窜出那么大一条蛟龙，老山他们都吓尿了。呸，我心说不行，再这样下去我们都得完蛋。于是我抄起一把这么大的刀，纵身一跃，跳到蛟龙的头上，大喝一声说，孙子你别得意，让窦爷爷来收拾你。我打断他，我记着拿大刀纵身一跃跳到蛟龙头上的那是吕素吧，你当时不是挂在悬崖上吓得哇哇直哭吗？豆腐神色一僵，不等圆谎，欧阳轩皱了皱鼻子就说，吹牛皮，看你也不像能耍刀的。哎呀，别靠这么近，叽叽喳喳跟个乌鸦一样。说完凑到专瑞身边，笑眯眯地说，当家的，不如你给我们讲一个吧，讲讲你之前下毒的经历。豆腐深受打击，哀怨地盯着专瑞和欧阳轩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说，别看了，回头给你介绍几个漂亮的，他不适合你。豆腐怒道，漂亮的都被你占去了，还有我的味儿吗？啊，再说了，我是那么肤浅的人吗？我喜欢轩轩，这次是认真的。得，这才多久啊，昵称都起好了，还轩轩呢。我说，你哪次不是认真的呀？这一次是特别特别特别认真的，我一定要让他喜欢我。紧接着便皱眉思索起来。我心说，豆腐要真能追到欧阳轩，除非是奇迹，这小丫头喜欢专瑞不言自喻的，把专瑞和豆腐放在一起一对比，谁优谁劣不言自喻。所以老话说，人比人气死人呢。晚上众人安排了守夜，早早入睡。第二天黎明时分，趁着气温还没有上升，我们早早起来赶路，争取在中午时分到达遗址所在地。沿途豆腐一直跟在欧阳轩的身边，平日里这小子就跟我跟屁虫一样，现在看起来是真的呀，任凭欧阳轩怎么给脸色，最后也只能重新打起精神再贴上去。这一头豆腐将自己的零食贡献出去，一副蛤蟆狗等着夸奖的模样。轩轩，饿不饿呀？吃点东西吧。不吃，你到后面待着去，吵死了。最后豆腐就不敢说话了，那小心翼翼的模样让我很是恼火呀。那种辛辛苦苦养大一个儿子，最后给媳妇儿做了走狗，把爹抛脑后的感觉又他妈来了。我这厢正暗骂豆腐没出息，天空忽然传出一声鹰啸，那只据说是海东青后代的鹰围着我们头顶上方空中盘旋，声音极为尖利，似乎出了什么事情。巴图用不太流利的汉语结结巴巴地说，危险，快走。紧接着用蒙古语对欧阳轩解释起来。很快欧阳轩眉头一皱，巴图说，海东青预警，或许有风沙要来了，咱们争取尽快到达目的地，找一个避风的地方。紧接着众人便骑上骆驼加速起来。由于豆腐的忽然加入，我们没有多余的骆驼。豆腐眼神求助地看着我，我心中暗骂这小子怂包，却也不能不帮忙啊，于是笑了笑就说，欧阳小姐，你是姑娘身体轻，不如让她跟你骑同一匹吧。欧阳轩歪了歪头，双手环胸对豆腐说，便宜你了，上来吧。那诗仙倒是不用我们关心，他这飞天遁地的根本用不着骑骆驼，
不过我们忽然骑上骆驼跑路，事先大约没反应过来，因此一开始被我们甩得老远。我回头一看，远远的就只剩下一个人形黑点了。猛然间，黑点忽然消失，再转头看时，事先不知何时已然在我们前方了。这一幕让欧阳轩、张文和万事通三个不知内情的人齐齐变色，但是见专瑞没有反应，这才没有多问。却说一路狂奔，却是艳阳高照，沙漠上一丝风也没有，哪里有什么风暴啊？一口气狂奔一个多小时，骆驼也受不了了，我们不得不停下来步行了。豆腐抹了一把额头的汗，就说：“哪有风啊？这鸟瞎报信儿啊！”巴图神色有些焦急，因为天空中的大鹰依旧是时不时尖笑一声，显示着危机还没有解除。欧阳轩开始用蒙古语询问巴图缘由，须臾他皱了皱眉，翻译说：“这只是一种危险信号，但具体是什么危险不清楚，风暴只是一种揣测，但现在看来似乎不是风暴。”您刚才听到的是《盗墓手札》，下集更精彩。